来，祖兰，你竟然不分是非，帮着天朗骗我，从什么时候开始的？那个太太慈善团也是假的吧？你听我解释，这真的是巧合。太太慈善团，说谎，那个团早就解散了。爸，这里一定有阴谋，不用说，一定就是你搞的鬼。雪晴，哎呀，振华，我们回家说好吗？现在就要知道事情的真相。 你让孩子们先回去，我留下来跟你解释。天朗，带青灵回去。好，青灵，我们走。天朗，你们站住！不许走！不许走！事情没有搞清楚之前，谁都不许走！凤雪晴，放开！爸，你看到了，他王庆林欺负我，我。雪晴，咱们是一家人，咱能不能有什么话回家说？在这吵多不好啊！让他们走吧。雪晴。 这是我们家的事，跟青林他没有关系。这样，我们先让他走，好不好？青林，对不起，我不能送你了，先走，快走。不许走！青林，放开！雪晴，放开！雪晴，放开！雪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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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医生，医生，我女儿怎么样？她没事吧？大人已经没事了，不过孩子没了。振华，振华，铁老，给陈律师打电话，让他马上到我办公室来。您找陈律师干嘛？段家的第一个外孙就这么没了，我绝不会放过那个清零。振华，你先别激动，这事儿你也是帮凶。这笔账我以后跟你算。爸，您不要这么激动好不好？我能不激动吗？一开始就说谎话制造骗局的人就是罪魁祸首，那个人还是清零。坐牢为止。振华，你先别激动，这事儿你也是帮凶。这笔账我以后跟你算。爸，您不要这么激动好不好？我能不激动吗？一开始就说谎话制造骗局的人就是罪魁祸首，那个人还是清零。我一定要告到他坐牢为止。你要是敢告他，我就跟你离婚。你说什么？你要是敢伤害青灵，我就跟你没完。你疯了吗？他是让我失去外孙的凶手，青灵是凶手，你为了一个杀人凶手要跟我离婚，你简直是疯了。我就是疯了，我亲生女儿就在我眼前，我却不能相认，我还不能疼她，我做了那么多伤害她的事情，哪个亲生母亲不会发疯？你说。你是说，他是，他是欣欣？你醒了。我在哪儿呢？医院。
医院，雪清，我的孩子呢？我孩子没事吧？ 没事没事，以后我们还可以再要孩子。这对我到底是报应，还是代价呢？我努力工作，我努力争取，全都是为了我们的孩子。 身体养好，我们把蜜月补上，努力制造蜜月宝宝。花清灵，我现在更痛恨你了。清灵是苏南的亲生女儿，事情怎么会发展到这一步呢？过两天等雪清身体好一点，再告诉她这件事吧。 苏南阿姨，昨晚没睡。你不也一样吗？爸呢？他在书房待了一夜。爸，你在正好，坐下吧，我有话说。 这些年，你一直想着欣欣，这我都知道。既然找到她了，就母女相认吧。你愿意接受她了？嗯。我反对，何况雪晴也不会答应的。我明白你的意思，不过我也要表明我的立场。我能接受青灵做我的女儿，但我无法接受她做我的儿媳妇。 苏南，你懂我的意思吧？相认以后就尽快把青灵接回家里吧，毕竟一个女孩子自己在外面是很辛苦的。以后青灵就是雪晴和天朗的妹妹。我不要。
我没有妹妹，我跟青灵没有血缘关系。你反对也没有用。苏南是我老婆，我们的夫妻关系是受法律保护的。你跟青灵的兄妹关系也是受法律保护的。不管你怎么说，我对青灵的感情是不会改变的。这个家是我说了算，没人能够反对。 苏南，尽快把青灵接过来，还是我亲自跟他谈。青灵，当定我女儿了。我不告青灵了，离婚的事儿你也别再提了。什么？青灵是苏南的亲生女儿？ 怎么会有这种事啊？爸已经决定让他们母女相认，让青灵住进段家。不行，我绝不同意。青灵姓穆，凭什么进我们段家？爸已经决定了，天朗反对无效，你也知道爸的性格说一不二，谁敢忤逆他？怪不得苏南选择站在天朗那边，原来是因为他女儿的关系。 苏南跟天朗联手，如果青灵再搬进来，那我们俩在家里还有什么地位啊？哎呀，老公，怎么办啊？哎呀，我反而觉得这事儿一闹开，苏南骗爸的事情会让他们产生隔阂，加上爸不同意天朗跟青灵的感情，应该够他们混乱一阵子了。你赞成青灵搬进来？ 唯一的担心是爸知道我跟青灵的过去。爸如果知道我也骗了他，那我就真的完蛋了。我跟你担心的不一样。你担心什么？我担心你们俩旧情复燃，毕竟他以前那么喜欢你。他，你瞎担心什么呀？ 你和我都不希望青灵进段家，难道苏南和天朗就愿意吗？现在这个家只有爸爸知道我们之间的复杂关系。天朗和苏南早就知道青灵是我的前妻，却一直没有告诉爸，原因特别简单，因为他们也不希望这件事情复杂化。大家这么做。 为的都是爸和段家呀。爸就是段家的王法，爸决定的事情，谁都改变不了。我们要想说服他，除非给他充分的理由。可是我总不能把你跟青灵的事儿说出来吧？毕竟他跟苏南已经够劲爆了，再加上你们，爸还不让你们给气死啊！ 要不我们找天朗和苏南商量一下，毕竟在这件事情上，他们跟我们的立场是一样的。叔叔，坐下吧。 好，谢谢。我都知道了，你是苏南的女儿。这些年来，你妈妈一直都很惦记着你。对不起。你有什么对不起的？要说对不起，应该是我们，是我们上一辈人的恩怨，你们是受害者。这次我约你来，主要是想听听你的想法。 你愿意跟你妈妈相认吗？你跟你妈妈相认，然后我们一家人生活在一起。我想，你也应该希望有一个完整的家吧？怎么，你是在担心和天朗的关系吗？我有话直说，这个问题回避不了。我有了妈妈之后，我确实觉得很踏实。
想起很多小时候的事情，觉得那时候好幸福。太突然了，我还没有想好怎么接受他。好，湘润的事先放一放。天朗，你是怎么想的？这个我也没想好。那我先说说我的想法吧。你是苏南的女儿，也就是天朗的妹妹。如果你非要跟哥哥相爱的话，我只好不认他这个儿子。可苏南不可能不认你，到时候你带着姑爷上门，我还是觉得很尴尬，所以我也只能和你妈妈离婚。如果你真要跟天朗在一起，我们段家就意味着四分五裂，家不成家。这就是我们必须要面对的现实。现在选择权在你的手上，我们段家生死存亡就拜托给你了。我希望你想清楚。道歉的。孩子都没了，道歉有什么用？你该不会是为了报复我故意推雪晴下楼的吧？你事情都是因我而起，我也没什么可解释的。对不起啊，我这话说得有点过分。如果我是你，我也会生气的。听说你会搬到段家来生活，青灵，希望以后我们能好好相处。我还没有决定呢。你还想跟段天朗在一起？青灵，你还不明白吗？现在段振华只知道你是南阿姨的女儿，如果还知道你是我的前妻，不仅是我，连你们母女都得卷铺盖走人。别只考虑你自己，也为你妈想一想啊。这么多年来，她每天在雪晴的冷嘲热讽中忍下来，她一定很爱段振华。你忍心看她这把年纪还闹离婚吗？如果你早告诉我，我和段天朗之间会有这么多波折的话，我可能就不会这么痛苦了。我爱他，我不想让他在我和家人之间抉择，让他为难。苏南呢？虽然我嘴上没有叫他妈妈，但其实心里我已经原谅他了。我也不希望看到他夹在我和段叔叔之间，逼得他难以选择。奶奶，快点醒来好不好？这样我就有勇气可以拒绝他们了。很晚了，回去吧。再走走吧。今天的约会已经很满足了，以后有的是机会再来。
以后我不会再来这里了。为什么？我们分手吧。为什么？理由呢？我们在一起是不会幸福的。不坚持到最后，你怎么知道不会幸福？大家都不祝福我们，我们又能坚持多久？大家都反对的事，我们这么坚持有什么用呢？青灵，你听我说，只要我们两个在一起，你爱我，我爱你，我们可以一起营造幸福。可是，我发现我好像没有想象中爱你。比起妈妈来说，我更想跟她在一起。我已经失去过她一次了，我真的不想再失去她第二次。你是因为这个，青灵，你听我说，我们两个在一起，苏南阿姨还是你妈妈，这点没有任何改变的。怎么可能呢？在法律上，她是你妈妈。你姓穆，我姓段，我们两个没有血缘关系啊！难道我们要跟每一个人都这么解释吗？我已经决定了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我哥哥了。以后还请你多多照顾我。还给你。你的宽容不是承诺，原谅我错过的太多。我最后再问你一次，你真的要跟我分手？不后悔？嗯，这样对大家都好。背叛让我一错再错，谎言越来爱过痛过错过，你却依然坚强，没有退缩，用真心打动我，告诉我善良已不再是软弱，紧扣住你的手，已经透迷茫的角落。Thank you.
先躺下，你感觉怎么样了啊？既然这么舍不得，何苦为难自己呢？要不给天狼打个电话。别，就算在一起也不会好过。是要搬家吗？你现在这个样子怎么搬家呀？快躺下，先把烧退了再说啊。来，听话。是不是还没吃饭呢？我去给你弄点吃的啊，再睡会儿。醒了，来，我试试，还烫不烫？哟，好多了，退烧了，快好了，我给你煮了一碗粥，来尝尝。哎呦，有点烫。烫，你小心点啊。来，怎么样？好吃吗？再吃一口。小时候你也这样喂过我，你还记得？精灵，是我对不起你。没有，只不过我觉得好温暖，谢谢你，妈。你刚才叫我什么？你能不能再叫一遍？我想听。谢谢你，妈。妈，我等这句话等了太久了。既然我们四个人都是知情人，那我就不拐弯抹角了。让青灵住进段家，我坚决反对。天狼，你跟我的意思一样吧？我无所谓，这件事情跟我没关系。你跟青灵吵架了？你们分手了？真分手了？无可奉告。哎，那你的意思呢？我爸说一不二，他决定的事不容我们反对。我担心如果爸知道我跟青灵的事，算了，乱套了，这个结果不敢想象。说吧，你们找我来的目的是什么？你真不知道？你说呢？看来真被青灵甩了，但你也不能拿我撒气啊！不能让爸知道青灵和丁海的那些事情，还有我们之间那些错综复杂的关系，这些事情通通向爸保密。我说了，这件事情跟我没关系。别说的好像我们夫妻占尽了便宜，不让爸知道对我们所有人都好。再说了，爸有高血压，要知道这些乱七八糟的关系，还不得气晕过去啊！而且，爸以后怎么看丁海和青灵，
南阿姨在爸那里也不好说话了吧？那珊珊呢？珊珊也知道这件事情，你怎么能保证她不会说出去？我会跟她说的。不说话，就当你们都赞成了。那我们说好了，以后我们之间的所有事情，有关青灵的所有事情，都要向爸保密。 都是我的错，连累你们了。南阿姨，这怎么会是你的错呢？您快别这么说了。怎么不是他的错？就是他的错。如果不是他，我现在还有一个完整的家。雪清，你已经不是小孩子了，说话请注意分寸。你别替他说话，你也不想想，如果爸现在的老婆还是我们自己的妈，你跟青灵现在还用得着这么纠结吗？ 事情都已经发生了，现在追究责任只会让大家更难过。既然大家都约定对爸保密，就请一定要做到。青莲。 莉莉，我决定搬到段家，当段天朗的妹妹了。你要搬进段家？你没事吧？你要放弃段天朗？可是现在我终于有家人了，你不恭喜我吗？我疯了，我恭喜你！你不知道段家有多乱，你的亲妈、前夫，还有你的现男友，躲都躲不及，你还要搬过去？ 段天朗他爸知道吗？他不知道我跟丁海的关系。哎，不行不行，怎么想都不妥，不能去。我做梦都想跟我妈生活在一起，我就想知道，她是怎么生活的。而且，就算不能跟段天朗在一起，我只要能够远远的看着她，我就满足了。 怎么就不能有一天太平日子过呢？太可怜了。丽丽，只要能让我在段家跟妈妈生活一段时间，我找到合适的理由，我会离开的，我不会让我妈为难。你让我说你什么好呀？这么快就尽孝道？我也想体验一下丁海所谓的豪门生活。 这种机会不是随时都可以有的。我好不容易做出一个决定，你就支持我一下吧。好吧。静琳，快进来看看。 这是你的房间了，喜欢吗？挺好的。静琳，你能搬进来，妈妈特别高兴。不过，如果你觉得跟天朗在一个屋檐下生活不方便吗？妈，我从小的梦想就是可以生活在一个完整的家里。现在终于有这个机会了，我不会因为任何人放弃。再说。 再说，我跟天朗也已经结束了，都是因为我，让你牺牲了你的感情。不，就算没有你，我还是配不上天朗。你忘了，我是离过婚的。哎呀，别说这些话了。听说我们段家今天有新成员加入，我来凑个热闹。啊，雪晴啊，青灵刚到咱们家。 以后你们要好好相处啊！我连你这一份子都还没有接受，又怎么可能接受你带来的这一份子？更何况，还是他害死了我的孩子。哎呀，雪晴，那事儿不是故意的，咱们。
们不是说好了吗？我们只是说好向爸隐瞒，并不代表我接受你们了。雪晴，我真心的跟你道歉，对不起。如果以后任何事情只要能弥补我对你的伤害，你就尽管说。真的，真好，你帮我倒杯水送到我房间来。哎，雪晴，晴灵刚到咱们家，对咱们家还不熟悉，我去给你倒。是你妈妈剥夺了你赎罪的机会，还是我来吧？你房间在哪儿？自己找。哎呀，你刚到家里就受他欺负，你以后怎么办？我心里对他有愧，这么做我心里好受点。放心吧，我没事的。你的水，姐姐。不好意思，我刚刚忘了告诉你，要在水里加柠檬片的。好，我帮你加。两片。雪晴啊。嗯。别太针对他，对咱们没好处。你怎么了？心疼了？你又在吃什么飞醋啊？我只不过让他帮我倒杯水。他还害我掉过孩子呢。你到底明不明白我在说什么？我在自己家里也不能随便了吗？你可以对苏南放肆，苏南不会记仇，但如果你对他的女儿过分了，当妈的可是会反击的。难不成我怕他？现在情况还不明朗，别给对方有机会攻击我们。叫你们吃饭了。妈？谁妈呀？我妈叫你们吃饭了。你等我一下，我马上回来。丁涵，青灵，欢迎你来段家。谢谢。雪晴脾气比较暴躁，她又刚失去孩子，你别放在心上。不会的。对了，有件事我想跟你统一口径。我们的事你跟南阿姨说了吗？什么意思啊？我只跟南阿姨提起过我们的婚事，其他的事像孩子之类的我并没有提起。你呢？你说了吗？没有，我不会说，以后也不会说。你放心了吗？我是考虑到你那边的情况，毕竟现在的情况已经够复杂了，我不想再添任何乱子了。我懂。任阿姨怎么样了？她嘘，这事儿是个秘密。丁涵，还不给我放手。我告诉你啊，以后。哎，雪晴，我在提醒他在爸面前不要乱说话，比如之前你让我偷香水配方的事。那我也提醒你，以后跟他说话至少保持一米的距离。丁海，全家人就你没见庆玲了。啊，庆玲，这是我的女婿丁海。以后大家就是一家人了。庆玲最小，是你们的妹妹，你们要多照顾她啊。小什么小啊，都是成年人，自己不会照顾自己啊。雪晴，以前的事就让她过去吧，别老抓着不放。
振华，尝尝这汤，是青灵煮的。太淡了，妹妹，你舍不得放盐啊？那我去加点盐。淡点好，青灵，你坐下吧。是的，今天的饭菜不合我胃口。蓝嫂，帮我煮碗面送上来。哎，好嘞。蓝嫂，两碗。哦，好。我觉得挺好喝的呀。随他们去，咱们吃。真的挺好的。天冷，你们怎么了？真分手了，还是在爸面前演戏呢？我现在不想跟你聊这个，请你出去。看样子是真分手了。出去！段天冷，你知道我为什么讨厌青灵吗？不仅仅是因为丁海的关系，更是因为你。你为了他已经不要我这个姐姐了。进来。青灵，你怎么来了？啊，我的工作基本上完成了，找天朗也不太合适，所以就直接来找您了。哎，你坐。啊。你的计划书我已经看了，工作量非常大，都完成了吗？我做了一些样品，您大概闻一下。你别说啊，我来猜猜。这个我想应该是休息区的吧？对，没错，这就是休息区的。还有，这个也很好闻，是销售区的吧？对，没错，这是给工作人员用的。